好，各位观众大家好啊！第一件事要问咗嘅就系、是，都系嗰句声音画面有冇问题先？如唔如常啊？正唔正常啊？虽然我哋有现场观众啦，不过现场观众由于都俾我哋嘅美色迷倒咗，一定系觉得冇问题嘅，所以我哋要先问网上嘅朋友。哦，卢海鹏先咪，卢海鹏先咪，系都 OK 噶系嘛？我哋暂时都见到系。你知啦，我哋三个有翻咁长一年纪咧，已经唔系好睇到咧太遥远距离嘅字啦吓。暂时系正常，得啦，好啦，正常 ，OK，Thank you， 冇错。喂，今日我哋好特别噶，系，我哋今日要玩 Nike 喎。系啊，因为咧今日咧就台风天，台风天，但是咧还是有现场的观众来到我们这里，所以我们今天会双语广播。感谢，我们现场还有朋友啊，冒风雨来跟我们聊天呢、啊。不过我们还不会忘记我们线上很多朋友的，可能来自香港啊，其他很多不同地方的，所以双语广播系啦，我哋今晚咧就尽量可以希望可以招呼到大家啦吓。亦都同呢个各地嘅朋友咧报个平安先。而家我哋暂时出面就冇乜风雨，不过就应该今晚会宣布听日系咪停课停学噶啦。哎，我忘了我们这个台风叫什么名字？轩来落，系啦。我们那个台风叫什么名字啊？轩来落。轩雨落，雨落，好古奇系咯，点会啊？轩雨落，落乜轩？落乜轩咩？落乜轩？忘了忘了，没关系。但不过我们也发现，原来台湾打风跟香港比起来，他们比较幸福，因为他们可能今天晚上就知道明天他们应该活动还是可以休息。那没关系。比香港要人性化得多，我觉得。不过咧，我头先行过嚟咧，其实有啲食店已经陆续闩门啦。因为咧，我其实搵嘢食，头先我即系晏咗过嚟，哇，好赶啊！咁我谂住去啲近啲啲西门啊嘛，呢度咁啊，哇，耍一个好多人食嘢啊玩嘅地方啦。但系真系好多店铺咧系陆续闩门。哦，他说打风，西门也很多地方关门啦。系啊，哦，所以关门的街道可能我们就认不出了。系。讲到呢度咧，就要今日嘅题目啦。咁我哋今日想讲嗰样嘢系咩咧？就系三个香港人嚟到台北之后咧。发现咗啲乜嘢嘢，即係嚟喺度生活咗之后住落咗之后呢，原来同以前即係嚟咁多次去旅行呢係有啲唔同㗎喎、就我们三个来到台湾，特别现在在台北，我们的感觉跟以前当一个旅客有什么不同？我觉得这个题目对我有点不公平。为什么啦？你们两个是住在台北，是真的在台北、啊、天龙国的那个台北。我不管你是住有多核心的外围还是内核，我是住淡水，但是你还是常常出来、欸。对，我要经常跑出来，所以我觉得这个题目对我来说有点难啊。因为如果我们说什么台北很多街道，我跟一个游客是没两样。唔系啊，咁就你就因为你出嚟台北系好困难嘅关系，你更加珍惜台北嘅街道啦。佢唔系俾我哋听噶，系俾佢老婆听噶。系咩？有咁嘅事？即系你啲女嘅我，没有成日出嚟啊嘛。好玩的，我们就从一个来到台湾可能还不到一年多时间的这个眼睛去看台北的街头。好啊，那我们说说我们这个节目的规矩先啊，就是第一就是现场。的朋友当然很欢迎你们，我们后面有啤酒啊、你可以就喜欢的话可以拿啤酒，但是当然要给钱了。对，这个啤酒还有很特别，都是一些手工啤酒，而且我还是那个澎湖吗？还是澎湖？澎湖的啤酒，是来自这是最上面的那个。对，但现在我觉得如果有金门的更厉害。金门对金门那个他们飞无人机也想要看一下，就是金门他们可能是想要买金门高粱还是怎么样？对，可能是要买啤酒。对，所以现场的朋友你们可以随意啊，你们可以买啤酒的。对，网上的朋友呢，咁亦都是老规矩啦，我们今天呢是会介绍几本书啦，咁如果大家喜欢的话呢，亦都可以在网上订购。今天讲哪几本书？好啦，今天我们要介绍这几本书，一本是在台北生存的一百个理由，在台北生存的一百个理由。我哋应该会逐本讲嘅，不过我可以话定俾你听，呢个简直系经典啊！呢个其实系复刻版再出嘅，即系一个25周年版嘅。咁你谂下，你一本书隔咗25年，佢仲要再翻印一次嘅话咧，究竟有几咁巴闭咧？我哋一阵间可以讲下呢本啊，台北就在台北生存的一百个理由。OK， 咁我就会讲中间呢本《半文城市》，系啦，反叛嗰半吓，唔系肥叛嗰半啊。半文城市，咁啊，即系一听就知道，咦，系有啲料到啦，仲要系就系黑黑地封面咁样样。
讲台北嘅另一面俾大家听嘅。盼面城市，我就会讲咧呢个我台北我街道啦，咁就系继香港出咗咧我香港我街道两本之后咧，咁啊出咗我台北我街道就一班咧文化人啦、作家啦，佢哋要写翻台北嘅，咁啊得意在咧。啱啱咧，思成啦，又出咗本《我思成我街道》，咁啊，仲有咧就是、我台北我街道都出到第二本啦。咁究竟有咩咁特别呢？佢哋呢班朋友讲台北，咁我家都会同大家倾下嘅。好啦，咁啊，讲咗第一本书先啦，即系在台北生存的一百个理由，仲要25周年。我记得我系买过，我都有啊。第一一佢一开始出就我买过嘅，系啊，橙色封面嘅。那证明你们都不年轻啦。你们买的时候应该就不是这个、啊啊。我买的时候两岁可以吗？大概是我是十岁。十岁。对。对啊、嗯、我刚才问了我们美丽的店长俊荣，我说诶你知道这个书吗？他说诶没有啊，我没有听过啊。我说对，你是比较年轻的一个因为现在在出版的时候已经是25年以前的。诶我们其实现场也有朋友，你们有知道这个书吗？有知道的，是故意说不知道吗？还是都不知道？因为呢，我们怎么说这个在台北生存的一百个理由，它是、嗯、五个，它这样形容就是20郎当岁时的划时代集体创作、嗯，有一些名字也曾经来过飞地做讲座的，对对对对，马世芳老师，还有徐允斌、姚瑞宗、陈光达、黄威荣，那这些名字代表什么？代表就是这个书当年是集合，他们说都是一些台湾的艺术或是文坛的怪杰，而且是大家、嗯，但是他们那个时候是很年轻的，所以他们现在25周年以后，其实他们不是现在才出这个所谓增修版。原来他们差不多10年、15年、嗯，他们也会再版，所以首先大家可以了解，就是哎，这个书很常青，他们也说没有想过，就是哎，很多书可能已经消失了，但这个书来到现在还是比较大家会很抢手的。这个首先已经是他一个理由，我觉得是第一个理由。我仲要讲一样嘢添啊，呢本书点解劲咧？因为佢系引发咗风潮，除咗出咗台北版之后咧，跟住系出咗北京版和香港版的，是的，我不知道大家有没有可能在香港书店，应该都很难找得回的了。我都买香港本，是的，香港的不知101个理由，在香港生存的100个理由，是的，那他都是一班香港的文化人，我当年都差点写了一篇的，是的，这么厉害，但当年我太年轻了，所以就真的没什么资格去讲香港的，但因为有一班比较资深的文化朋友呢，他们就譬如写一下香港的菠萝油啊，香港的鲜物奶茶啊，咁样啦。咁呢本又点咧？这个呢，我还要再介绍它的背景，因为我们看这个书的时候，可能就想，哎，会不会是一些吃喝玩乐的一些指南？旅游指南。对，就是旅游指南。啊、但它为什么你看到它五个名字，你也会想，不可能吧？那他们那个时候为什么会做这个事情，嗯、要出这本书？它原来还有背景的，因为这个是大概2000年的时候出版。嗯，那个时候的台湾呢、啊、是刚刚解严，不是解严以后的、哎、不是戒了，是解严以后刚10年。嗯，这个背景我们在香港可能没有很大感觉，因为2000年大家好像已经觉得是很发达一个很成熟的一个城市。嗯，但是对台北他们自己的朋友来讲，就是他很记得就是刚刚才解严10年。所以10年以前的台湾还是没有很多自由，所以他说哎，来到10年以后，他觉得已经有这个整个台湾岛有一些力量想酝酿，想做一些事情。这首先是第一个大背景。还有一个背景呢，就是跟我们现在的状况有点像，就是现在我们不是很难出国嘛，因为这个疫情你要飞，你有很多手续要办。当年他说2000年的时候跟现在很像，但不是跟疫情有关，是因为飞机票很贵，对，因为现在我们有联航嘛，但那个时候没有，所以他说，可能大家太年轻了，我们还有这个记忆。他这五个老师，他们当时就说，那个年代要出国很难，嗯，所以如果可以出去一趟，他们觉得非常难得，是会看很多东西。那结果碰巧他们五个都是大概在那个时候出国，有去英国，有去法国，他们看完以后。就跟我们现在看一个旅游有点不同，他们看完就是他们讲的，他们就说我觉得台北很丑，嗯，他真的这样想，
他五个基本上他们那个共通的一个观点就是说，到国外走一趟以后发现台北很丑，那其实他们潜台词就是说不单是台北而是整个台湾。那为什么这五个台湾会这样想？因为他说，原来真的，我们就没有很好的街道，那个很多东西很陈旧。那在两个背景以后，他们五个就想了，那我们还要在这个地方要好好生活。他说，那我们可以用我们眼光去看，在台北要生存下去，你要注意，他没有用生活，他是用生存。当年他们的想法就是很困难，但觉得还要在这里留下的话，那就等于是生存了，就是一个很艰难的选择。所以他们就想，肯定有一些理由可以让我们好好在这个城市活下去的。所以他们五个人就聚在一起，那还有这个出版社就帮他们想了一些点子，他们就找了真的100个理由，而且拍很多很精美的图片什么什么。那他有个理由可能你需要去看的，就是他说原来太精美了印刷的时候，他说有个故事，就是他跟他们的老板算完账以后才发现，就算把所有都卖完了还是会亏本。对，没错。对，他们说哈，不关我事啊，那你们愿意的。所以这个可能也是他们当年所谓年少轻狂的时候，他们什么也没有想就去做。那具体这个书那内容有什么特别？它其实一个分类很有趣的，它不像刚才我们说的，就是哦，你要在台湾喝，你要去什么地方，你要吃去什么地方。它的分类，我当一打开你会发现，怪店，对，它用怪店就当成其中一个分类。那好像如果用现在我们眼光，会不会就是介绍一些什么黑店啊，或是啊？可能用香港的观念就是他们介绍澳牛啊，即系咪嗰啲茶餐厅好难食啊咁样啦。因为香港有一些茶餐厅太有名，就是那个服务态度很差。以前啊，现在没有生意，它变得很好，不得不好。对对对，变得非常好了。所以咁怪系怪咩啊？原来他的怪是他觉得他存在的理由，他觉得他的定位有点怪。其中有一个，他叫怪店嘛，但他第一个不是饭堂，不是一个餐厅，对，他是中正纪念塔。我很难理解，真的。哎，当时候的还是写着这个大众之政啊，但还不是自由广场啊。对对，现在变成自由广场。自由广场，系我而家就变咗自由广场。嗰阵时就未嘅啦。如果你大概望到少少啦，系啊，好难放大吓。对，所以政大这个大众之政，大众之政，对。他说很奇怪，奇怪的首都，奇怪的一个很奇怪的庙。因为他说对他们来讲就是为什么我们要有一个这样的纪念堂在台北。我还有一些台湾朋友，他直接跟我说，就那个坟墓啊。我说什么坟墓？他说中正纪念堂。我说哈，你为什么要这样形容？我记得我见到这里的大学生，他们这样介绍，这个是中正庙。也是这种意思，就好像你觉得是一个要拜啊，但我觉得他没有真的想要拜，就是一种好像嘲讽的意思。OK， 咁我觉得其实过二十五年咧，睇翻呢本书就得意，因为真系其实台北呢二十五年变咗好多，尤其是咧呢一啲即系其实有历史价值、有意义嘅地方，甚至你如果讲中正纪念堂嘅话咧，唔好讲啦，嚟咗我哋一年都冇咧，已经变咗好多啦。入边咧本来咧你入去睇嗰、那个。即係佢有個常設展覽嘅，咁啊個常設展覽咧個名咧就是、以前有個名叫做永懷領袖就展覽室咁上下嘅嘢嚇，永懷領袖展示廳之類，就這樣的一個名字，剛好就在過去兩個月改了，就是很簡單的就是常設展廳，那這個就這樣已經改了，但是很多中間的東西，它就是已經在過去這一年。慢慢的在改，其实已经很代表台北的改变。但是我记得我第一次看这本书的时候，因为我第一次看这本书我还没来过台北。我就从这本书去看去理解一个城市。然后我就觉得为什么这是这帮人这么奇怪，他们会介绍这么奇怪的东西。他其中有我记得好像说了什么台北最奇怪的地方是什么，很多违章建筑。但是我现在我来到台北了，过了20年之后我来了台北生活，发现果然很多违章建筑，但是这个其实也是一个台北的一种很有代表性的东西。你当然在这里讲开，我讲如果在台北买楼的话，你要注意一样东西，就是有些是应该要拆的，
而政府成日都話拆㗎啦，就唔知講咗咁耐都未拆咁解嘅啫。咁、買樓要小心啲啊！已經計劃定啦。他這裡還有一個跟我們現在身在的地方完全一致的，就是西門町。哦，對，他當年也說啦。對啊，我說他25年以前的一些事情，你幫我補充一下。现在的西门町是这样的吗？我谂咧，佢咧系即系当其时咧就冇讲到咧，其实嗱，我哋即系通常嚟西门町玩啦，咁好多时都集中喺中心嘅。咁但系西门町咧得意在咧，其实外围都好多唔同嘅地方，譬如有啲设计师咧，佢哋特别会设计咗啲衫咧，又租啲铺头卖自己啲衫咁样嘅。咁当其时咧，其实西门咧即系仲系啱啱应该系起紧呢、這个捷运嘅期间嚟嘅。对对。所以咧就系、是、其实系冇咁多呢啲细节嘢，同埋咧即系周边咧系多啲旧式楼宇嘅。咁而家系新好多，所以完全唔同晒嘅。他那个时候的西门町，就是他说你可以在这边修鞋啊，还有这个应该还在嘛？这个老天路啊，老天路卤鸭翅。啊、还有吗？这个还有，很多人去买呀。哦，都很好啊。他因为他这个是25年前，还有什么？香芋素爆摊，这个还有吗？现在香芋素爆摊好像现在都没有这个东西，是吧？那是素爆摊，可能万华那边还有。哦，都很少见的，因为这个报纸这个东西都只好像我只在什么便利店才可以看到。对，台湾我好像真没有发现素爆摊，是吧？比较少啊，真系系咯，报纸档哦，真系，所以他25年以前他还有所以他在西门町，他列出这个景点，其中就一个，还有这个就跟我们三个有关系。他说在西门町有一个小香港，有一个小香港，你猜？我觉得这个是最好玩的，就是25年以前的台湾人，他觉得小香港是什么意思？小香港有什么元素？即系小香港25年前在西门町。究竟会有啲咩元素喺度咧？咁有点心食咯，有茶楼。有没有？没有诶、欸。没有茶咩？没有点心啊？没有啊。他跟我们穿的衣服有关。穿的衣服有什么香港的？就是难道香港人穿衣服有不一样吗？那这我不知道。哎，刚才我们有个台湾朋友，他等一下可以让他补充。他就说他去香港的时候，人家可以看得出。他不是中国大陆的，是台湾的，就同他身上的衣服。那我先说这个台北生存的100个理由，他当年怎么说小香港？他说在这个西宁南路万年大楼对面有一个很不显眼的一个走道，你走进去就是二楼或是一些地下店，就是历史悠久的小香港，中间有一些很流行的流行货，比如说二手货啦。二手名牌牛仔裤啦，这样子，哦，就难道我这个我真的要请教大家有现场的朋友，那个时候买香港的东西那么很难的吗？我觉得不奇怪，因为现在香港跟台湾之间的交流，其实过去这10年是多了很多。哦，因为过去其实是挺困难，因为过去我记得签证。签证，我仲要签证嚟台湾啊嘛！我记得我第一次来台湾，当时好像2000年，我还要去金钟一趟，还要去办签证。现在网签就可以了嘛？对，所以其实过去这10年，台湾跟香港是已经是距离是近了很多。对，所以嗰阵时你可能喺台北买香港嘢，真系一件事嚟。系啊，所以他的小香港，他中间就说有很多什么二手货、二手店，而且你看他写出来是一些。流行啊，什么特殊流行，那可能我们香港在台湾心中很不错啊，就好像我们还是很流行啊，代表有点潮流的，对有点潮流这样子。哎，不过那个已经是过去了，我觉得有一点。为什么我中间插一个小故事，我记得大概应该是可能马英九选总统那个时分。为什么？因为通常就我在香港做媒体的时候，因为一般就大选他会派我们过来去采访什么什么。所以那个时候我可以这样走到台湾，应该肯定不是旅行，就应该是公干，应该忘了，应该是马英九的那个年代，那偷偷工作完了嘛，那我就一个人去逛那个什么 disco 那种，那我跑到下面去，我就一个人哎，那当时我在喝酒，是肯定是一个人，是一个人要强调的，你不要知道第二次强调，我是认识你老婆的，我知道，我是一个人，那为什么要讲那个事情？我去到那个下面的时候，那个店子，
遇到有一个台湾是男的男性朋友啊，我不认识。第三次，对对对，强调 send message 对，他那时候我觉得很奇怪，因为大家反正就在店里认识了，那这个还没有是重点。说，哎，你是香港来的，他知道我是香港来，他非常高兴，而且他感觉好像很有面子这样子。那个时候我说有那么夸张吗？他说有很厉害很厉害。但是我错信他了，因为当那个男的他非常高兴，就说哇香港香港，然后他就尝试把我介绍给他认识的在场其他的台湾的女性朋友的时候，我发现大家听到就说哎，这我朋友香港来的，好，你好，走了逛街去了。那我就自己怎么改呢？没有，我觉得除了是我的问题以外，可能因为就已经时间过久了嘛。我觉得好像台湾对香港的那个想象，也好像没有以前，可能没有这个书出版的那个年份，好像那么夸张，那么好奇，不停在改变中的。唔系，因为咁，不可能是我的问题。其实因为佢呢本书咧，2000年啦，咁如果你话即系台湾人认识香港或者香港人认识台湾咧，其实早可能十零年啦，即系80年代尾啦，其实因为有流行文化，因为有滚石唱片啦，跟住再早啲咧，其实可能去到即系70年代或以前咧，即系啲人可能即系香港嘅文青都会睇台湾嘅出版，即系可能九歌啊，即系呢一类啦，啲人成日都会觉得即系有台湾嘅文学已经丰富紧香港嘅文学，所以其实咧，你点解即系咁俾人觉得好似好骄傲咧？因为其实喺台湾人心目中，其实香港有个位置，喺香港人心目中，台湾有个位置咁样。系啊，咁所以都系一个即系重点咯，我觉得呢个。那他还有一个地方，我觉得也可以介绍，就是我们现在在书店嘛，台湾的书店是多如牛毛嘛，但他那个时候这几个文化人，他就推荐有个书店，就说号称全国最便宜的书店，你们会有印象吗？什么最便宜的？水准，有点年龄。有点年龄了，直到现在还是啊，可能是现在还是现在还在嘛。哦，那证明很好哎，就是他这个书有一些店，他可以就是没有被时代淘汰，因为他说这个就是水准。对，他说早排蔡英文先去过次嘞。哦，那太棒了。哎，对啊，他说他讲当年他们一些买书的经验，就说几天不吃中饭。也要在那边去逛啊，去买啊，而且他说那个时候经常也在那个店就推销一些书给班上同学去看，所以他应该就是回想当年的一些时光。哦，那这个来到现在他还在，然后还有一个说法就是说，找一些年轻的女生去买的话会打折还是怎么样？真的是，但是这个我们不应该多说，因为我们是想大家来我们书店买，是吧？哦，我们是来的都是漂亮的。但是刚才你说的这个最好，因为我发现他这个书还有一个部分，刚刚梁启智所说的就是漂亮的女孩是有关系的。有什么关系啊？对，因为他中间有一段是很多图案图片的，但他拍摄的我等一下我找出来，他很奇怪，他都在那个比如说大楼的那个天台，就是楼层外的，而且他拍的那个对象就是可能是一些所谓庶民啊，很普通的一些所谓老百姓。他为什么他这个选择，这个也是我听这五个作者他们自己说的，就说他说台湾呢有一个地方非常好但也非常不好，就是很多正妹，这本来是好的，但是他说太多，而且变成就是大家的精力焦点就只集中在所谓这些漂亮女孩子，用他们的话讲就是只看正妹不做正事。那所以他们就有点怪嘛，他们当年他说我们应该要把台湾人的眼光把他拉回来，应该要关注我们身边普通人。他们所谓普通人只是他长得比较普通，但他其实也有很多很特别的故事，你不能因为他长得不漂亮好像我们三个一样，那你们也会来看我们啊。所以他那个时候就有一连气的很多图片，他就是在那个刚才我说的一些可能比较旧的楼房啊，在那个天台上面他就跟他们去拍照。所以你可以理解，就这本书他有他们五个人一些态度，
而且为什么他说25年以后大家还是很疯狂想去看，他有几个原因，就是现在的台湾人可以看到当年台北，主要他讲的是台北那个时候那个城市的面貌大概是怎么样的，他们那个时候流行一些什么，刚才说的什么小香港啊，那个时候是一些建筑群是怎么样，而且你可以看到他们对台北的一些看法，比如说刚才那个怪店把那个中正纪念堂把它放进去，他觉得这个正妹是会误国，他觉得这个有不好的，而且他有一些很搞怪的，他比如他有一个香烟的广告，他就把一个三民主义统一中国他把它改过来的，就变成这个吸烟过量统一中国三民主义危害健康，他把它换过来据说当年就是因为这个标语，本来大陆有出版商想去帮他们出这个简体版，但他说那个大陆的就跟他说可以把这个拿掉嘛。他说不 拿掉这个就没有趣味啊，你还有说什么全国最便宜的什么还有说什么首都什么，这个都可以把这些字眼给他拿掉吗？所以就他们自己就说那就不要去大陆。好难哦，这本书它里面有讲的大使馆有剩那些，对啊，应该大陆出不到的。对，所以刚才他们说也有香港的100个理由，还有北京的100个理由，我就不晓得他们在香港跟北京，我觉得香港还好了，以前还好了，他在北京如果出100个理由，他有没有这种角度去讽刺去批评他们的一些政治的想法，其实就是对他们在台北一些政治生活的一些反思了。所以我不知道他们在北京跟香港好耐了，不同了，不同了，完全不同了。台湾北京同埋香港嗰两本其实多啲系即系某啲历史景点啦，或者饮食啦、消费嘅嘢，生活化一啲嘅嘢。反而咧就冇多啲，即系好似台北呢本咧比较多啲，可能即系有啲历史嘅阴暗面嘅。因为我记得香港嗰本有一页好搞笑嘅，就系九龙人同港岛人过唔去嘅理由。哦，系啊，咁呢个咁咪真系又真系，咁港岛 upscale 啲咯，九龙就邋遢啲咁样样咯。过唔去啊，我哋条隧道成日塞车添，即系所以过唔到去。喂，嗱，我哋卖书嘅，咁所以咧呢本书点样买？如果好似头先见到有听众系想买呢本书，冇错啦。嗱，如果你对呢本书有兴趣嘅话咧，我哋其实咧今日就有呢条 link 啦，我哋其实都摆咗喺我哋嗰、那个即系YouTube 啊，或者我哋各自嘅社交媒体嗰度咧都有呢条 link 噶啦。咁你就可以喺呢、這個抄低呢個網址，你撳入去之後咧，你就會見到嗰、那個即係購書嘅名單嘅啦嚇。咁啊，我哋會仲有啦。今日咧，即係我哋歡迎就喺海外嘅朋友啦，譬如你而家英美澳加或者香港嘅朋友咧，你想買呢本書咧，你可以用呢個網址去買啦。咁我哋仲有一個即係打大尺啦，係豁出去。咁我哋如果今次買我哋呢本書咧，我哋三個咧仲會有一個叫做精美书签之余呢，就是有我们的一个分享给你的。就是我们会分享呢，我们各自介绍这三本书呢，我们看完之后想告诉你，我们其实最喜欢书里面的一些即是比较特别的段落，一些章节。可能我们还会有一些小小的感想呢，就想摆下去的。那么我们就会将它写在那个书签仔上，我们就会将它摆在那个书本的某一个段落。咁啊，真係你要買呢本書嘅朋友咧，先會知道咧，我哋三個嘅選擇，同埋我哋咧各自有啲少少嘅心得嘅。咁啊，所以呢個就希望可以透過我哋呢個途徑咧，就去買書啦。所以咧，你哋收到本書咧，會唔會就係我哋親手觸摸過嗰本書，仲有 notes 添，仲係將嗰個 notes 咧，即係擠入去我哋專係想俾大家睇嗰一頁嗰度。如果你亲手攞翻出嚟嘅时候咧，仲有我哋嘅余温嘅。对对对，讲一讲好似有啲 creepy 喎，大佬。对，我的意思就是说，今天如果你从我们这个网上去买我们这几本书的话，那我们三个就会在我们介绍的书本中间有一个小小的可能书签，但是中间就有我们一些对这个书某一个段落我们特别喜欢的。我们一些感想，我们一些小小的心得，我们就会砸在中间。那只有你买这个书，你才会发现这个小小的秘密，就是这样子。对，好，喂，你本书霸咗半个钟啦，系时候讲我本。来了来了，咁长气我呢本咧，好玩啊嘛！呢本书真系，我哋严肃啲，系啦，呢本书真系要严肃啲啦。好啦，咁啊，半文成史反叛嗰个叛，
我睇呢本书嘅时候咧，我一揭咧就唔觉意揭到有一页咧系讲一个公园嘅。咁啊喺今次我哋个 trailer 度，我有提到呢个公园，因为我真系非常非常之系吓咗一跳，因为咧就系呢度叫做14、15号公园，14号、15号公园在哪里的？对，就在这个中山区。中山区，中山区就系呢个南京东路同埋林森北路嘅交界处。哦，好。咁啊，就在我家附近，有时候就基本上每一周都会经过。咁不嬲就系经过就冇乜特别嘅感觉，就觉得哇咁靓，有个公园就真系即系市中心有这么一个一大块的绿地，我觉得挺不错啊，就觉得啊，这台北的城市规划真的很好啊，就是你有这样的一个地方，我真的是我很抱歉，我是一个研究地理人，但是我对这个一无所知，但是我真的拿到这本书，我才知道原来这个地方有故事。有咩故事咧？嗱，因为呢本书个名叫《半文城市》，你听个名都知道，应该都唔系普通嘢嚟嘅，唔系好嘢楼吧？系咯。咁咧就係原來話咧呢個地方咧，首先要講少少歷史先。中山區啊，中山區，它以前咧是在台北是日本人住的地方，就很多日本人在附近。嗯、即如果大家有睇呢個《華燈初上》，係啦，咁、其實個位置咧就大概喺呢個公園嘅附近嘅，係啊，咁所以咧即係《華燈初上》佢。嗰、那個即係故事取景個地點啦，即係個故事背景啦，就係、是、呢個附近。咁呢、這個公園咧喺日本人時代嘅時候咧係一個墳場嚟嘅、哦，就係日本人咧就係、是、即係佢就住喺度附近咁樣，即係有人過身咁要揾個地方葬，咁就喺嗰度做墳場。好啦，咁二次大戰之後，咁然之後國民黨嗰啲人就嚟咗台灣啦，咁、人啊越嚟越多，即係你諗下，好似即係49年嘅時候，好多大陸啲人湧嚟香港咧，冇地方住啊嘛，咁啊山邊搭屋都要啦，咁嗰陣時佢哋冇地方住，到一個地步係點咧？墳場都要住，住在墳地，對，就住在這個墳地上面，就搭了很多的房子，就是很多都是這個國民黨的老兵。就住在这个地方，哇，好了，但是这个地方呢，原来在这城市规划里面一直都是说这个地方应该盖公园，但是一直都是有这样的一般人住在上面。好了，终于到什么时候？到陈水扁当市长的时候，陈水扁做市长的时候就话这个公园一定要起了，咁咧就话要呢班人喂，你哋霸住啲公有地方。咁要趕走佢哋，咁好多嘅爭議啦嚇，咁跟住又有台北就係、呢個台大城鄉所又有啲老師有啲學生出嚟抗爭咁樣，即係一個城市抗爭嘅地方原來，就是因為我過去在香港就是很曾經參與過很多相關的，就是比方說這個拆遷啊，這個我們這叫都，這裡叫都更，都更啊，香港叫重建的這個這些事情、那在香港很多這些事情我自己有經歷過，但是我就對於台灣的就知道不多，但是我就翻开这本书才发现，原来一个我差不多每一周都经过的地方，原来后面有这样的故事。其中有一个，这我觉得是很惨的，就是有一个老伯伯老伯伯，咁佢咧就系、是、就是也是一个国民党老兵，就就国军老兵，就来到台湾之后就住在这地方，但是因为他呢咁我呢度唔系业主嚟噶嘛，系咪佢霸块地嘅啫嘛，即系个租客，咁租客即嗰阵时嘅规矩咧系冇赔偿嘅。哦，没有赔偿，没有赔偿，就反正要赶他走。那他说我没地方去啊，然后他说，哎，那我从前是军队的，我能不能够有什么这个特别的一个安排啊？政府说有啊，你从前当军人很光荣，我们有一个特别的安排，给你找这个地方，在彰化。彰化，彰化，哦，彰化，对，彰化，啊，我说。好唔系啊嘛，很远咧、欸。你佢成佢所有嘅 friend 底都喺台北，佢一路住喺台北，跟住你而家同佢话拆咗佢间屋，搬佢去彰化。哇！有几远咧？即系同大家讲，即系你而家搭呢个台铁嘅话咧，哇，都要真系三四个钟先去到。彰化我啱啱就因为去完台南啊嘛，佢卡喺中间咁系啊，三个几钟啊，就算你揸车都要好远啊，真系。咁你如果你话喂有安置呢、這个唔系叫安置啊，呢、這个叫送死啊，系咪先？咁所以呢、這個呢、這個劉伯伯佢最後點樣咧？佢就喺臨拆屋之前幾日喺佢間屋嗰度上吊自殺。他說呢個劉伯伯在拆之前幾天就上吊在他的屋裡，因為他就不願意搬到彰化那麼遠的地方。係啦，
哇！咁真係即係呢個古仔咧，就係因為真係喺講緊喺陳水扁年代啦，講緊九十年代嘅時候，當時候嗰個社會意識仲未係好知道點樣處理呢啲拆遷問題，即係整個社區還是不是很知道怎麼處理這種事情，所以很多的東西沒做好。這個原來是答應了，應該是有安置了才拆東西，最後也沒有做到。咁其實當然後面就成個台北好多人就更加關注呢件事啦嚇。咁但係即係作為早期嘅一啲咁樣事件咧，其實即係對於嗰個社會係帶嚟咗啊有個特別嘅嘢一定要提一提嘅。點解有個古仔話點解嗰陣時台北政府立令話一定要盡快拆咗佢咧？原來咧九十年代嘅就因為後面有啊，即係真係有鬼，但係就唔係嗰種鬼。後面咧有間酒店叫精華酒店，唔係精華酒店。精華有嘅，有聽過，即係大酒店。原來咧當時候咧就真係有鬼啦，就係、是、一個外國人，Michael Jackson 嚟台北表演。Michael Jackson 來住在精華表演。他住在這個酒店上面總統套房，然後咧他抱小孩出來，然後他就。那个时候还没有，但他就看下面就问了这个就不叫这个政府官员还是怎么样，他就随便问了一句，下面那个地方是什么来的？就是看到这个原来的这个坟墓在住了人的地方，然后就咁就好唔好意思啦，就同佢讲话，哦咁啲即系死人的地方，即系寮屋区啦吓，即系总之就系即系违章建筑的一个地方。然后那个 Michael Jackson 就随便，这个听说是这样，就 Michael Jackson 随便说了一句，很丑哎。即系 Michael Jackson 见到咁样嘅寮屋区，佢讲国语噶，佢讲广东话应该系。哇，咁核突嘅话咁样样，咁就拆咗啦咁样样。嗱，呢个就系比较即系特别嘅例子啦，即系我自己揭到一件见到。咁但系其实台北咧，哇，真系你谂下成本书咁多咧。真係哇，好意想不到！有冇啲好血好好？原來有好多係好多好多好多地方咧，係有佢自己嘅古仔嘅。例如話有啲就比較出名啲啦，就係景美啦。景美嘅人權園。景美嚇，景美咧，即係比較有名嘅。剛剛佩洛西也去啊，對，佩洛西也去過啊。但是它裡面咧，這本書咧，不但是介紹地方，也會介紹。好啦，這個地方現在變成人權博物館，完全不同啦。嚇，即係人權博物館嚇，人權博物館。人權博物館嚇，那。还是有一点争议，就是这个博物馆点起点样设计吓，去尊重翻个历史，其实仲有好多嘢可以拗噶嘛。仲有好多其他嘅，例如松烟啊，这个松山咧，不是有个文化园区嚟嘛？那即系系啦，咁嗰度咧，原来咧又有段古噶，我真系又系唔知道。点啊点啊，讲下呢个。这个就是现在我不是很多这个这个好，就觉得文青你就要去那边去看一下的嘛。但是你看见你发现它好像一个大商场一样，是不是？很多人批评它，就说这个是一个某大书店的一个大商场，这样子。原来它后面也是有个故事，它就是原来是一个工厂啦，日本人的时代啦。然后日本人走了之后呢，就有些艺术家就拿了这个地方来就玩。那其实有点像北京七九八的这样的一个历史，但是呢就。很多这个媒体呢就去搞这个地方，就是有些就是你们有艺术家在你们开就玩 party 啊，这个夜晚啊，搞的就是乱七八糟啊，就很多这样的就是艺术家梗系玩 party 噶啦。咁跟住咁咪就好多各种嘅即系好煽情啊，跟住然之后又喺度探秘啊，觉得你哋喺入边真系唔三唔四啊，成咁。咁就跟住就要政府嚟清理，然后而家就变咗一个好美轮美奂嘅所谓文化商场。即其实又是一个好像洁净化的过程樣的。是啊。不过你发觉每次一洁净完之后呢，很多街头的特色就会不见了。是啊。即一些本来自己很有生命力的东西就会消失了。是啊，这个都几好像世界各地的政府都很雷同。就我们说好像往往政府他插手要好像正化一些东西的时候，那个地方的特色就好像会消失了。然后这本书就有很多很多这样的故事，就是很多地方来到台北，我们就这可能就我们来到这里，从前是一个旅客，你就不会特别去想啊。现在在这里生活的时候，就觉得真的想知道这里的历史，然后就发现原来很多地方从前不是这样啊。这里有另外一个，
四大商圈的事件，四大夜市，大家有冇可能即系嚟台北咧做游客都一定去四大夜市啦，系咪先？但系其实近几年四大夜市系冇咁好行嘅，你有冇觉得？我冇去过，我成日去，我冇去。咁你讲，唔系因为点解咧？点解我成日去？因为我之前翻工喺附近咧，公馆啦，咁啊夜晚放咗工咧，我就成日走过去四大夜市咁样。咁原来先发现咧，我都有睇呢本书嘅，即系我特登咧，即系将某啲我。成日去的地方咧，刮嗰啲紅色啦，咁啊，咁發現咧，師大夜市區就係寫師大商圈嘅，係其中嘅地方嚟嘅。咁但係咧，因為咧，佢過去嗰幾年咧，俾人覺得即係一來啦，其實嗰啲夜市咧好嘈啦，咁所以住喺附近啲居民又唔係幾開心。咁所以就即係希望搞一個行動咧，即係搬走嗰啲即係搞夜市嘅攤檔啊啲朋友。咁其實有啲爭議嘅，因為即係嗰度做生意俾你咁搬走咧，就唔係幾開心啦。咁但係你。影響到嗰度咧，好似好嘈咁樣咧，又會影響啲居民喎，咁所以就有啲爭議。即係又話有油煙啊、噪音，即係你可以想象夜市佢即係啲食肆。咁終於啲檔真係少咗，所以啱啱阿啟就話咧，即係咪行起上嚟好似輕鬆咗，少咗檔。我知道我第一次去四大夜市嘅時候是2001年，我第一次嚟台灣，然後我記得我走咧是走不完的，我覺得是，係啊，我就走得很累，都還走不完。哇，這麼多的不同的店，就是走得很累，還很累了，還看不完。但是现在去四大夜市很快就看完了，好像是这样子。那你宁愿是逛哪一种的？我很多的，很累的。其实呢，我真的不懂回答。就是我觉得，假如我在这里买了房子的话，我可能很想他们搬走。咁同埋咧，有另一个争议添嘅，四大夜市，佢呢本书都有讲到嘅，就系话咧，即系中产化个问题。系，因为即系等于我哋谂翻香港啦。如果你话即系深水埗咁样，忽然间咧，好似有啲人搞书店，有搞 pub 咧，咁你中产化，即系令嗰个地区、深水埗大南街，消费嘅即系嗰个价格高咗咧，住喺嗰度嘅原本嘅居民、普通人开唔开心咧？咁如果话喂你突然间啲嘢买贵咗，好似唔属于我呢条街，咁呢件事又点处理咧？其实喺师大商城咧，即系嗰条街咧，师大商圈咧，都出现咗呢个咁嘅现象啊。所以而家咧去师大夜市咧，其实譬如话我哋从大马路进入嘅话咧，喺右边就系夜市，左边就系嗰啲所谓中产化，系啊系啊，咖啡消费高嘅地方买酒啊咁啊。就是一个马路就把师大的生态，师大啊系啊，一边就很像很大众化，这边就很精品中产的这种。是这样的，现在系啊，所以佢即系好似一个地方已经建咗两个问题，第一就系中产化啦，咁第二就系即系头先讲，即系嗰夜市究竟可唔可以嗰度生存咧？咁样。所以嗱，我真系揭呢本书嘅时候咧，我好开心，就系台北有一本咁嘅书，同埋喺度谂就话，如果香港有本咁嘅书，因为佢真系记将一啲可能会唔记得咗嘅嘢，佢将佢记录落嚟，咁即系我自己都喺度谂，即系可能过多十年之后，仲有冇人记得菜园村咧？仲有冇人记得利东街咧？仲有冇记得天星码头咧？可能真系要揾本书记低佢先掂喎。咁但系好彩台北有一本咁嘅书，即系咧就将呢啲嘢记录晒落嚟，咁大家咧下一次有机会嚟台北嘅时候咧，可以真系逐个地方去睇一下。咁呢本一样系我哋网上有得买嘅，咁大家可以去我哋呢、這个。我哋嗰个网页嗰度咧就揿低就可以买到呢本书。其实这个书我觉得最精彩就是它这个副标题，它主题就叫《叛民城市》，它的副题就是《台北暗黑旅资》，它暗黑两个字就已经说明一切了，真的。对哇对。所以刚才梁启智说，如果香港也要出版的话，我想地铁沿线都不能。说出来哦，很多地铁站，某些地铁站，有些地铁站就已经不能去把它讲出来。不过有一些地点还是有很多故事可以讲，什么喺贴街啊，刚才说的，还有就是你深水埗，其实头先讲大南街已经可以写一张啦，系啦，跟住有好多重建咗、拆咗嘅楼，其实又可以讲。所以如果即系咁去睇咧，啱啱啊曾志豪讲嗰本书，即系《台北生存嘅100个理由，我觉得是一个即系消费式，或者是即系讲翻一个城市佢有啲咩特别嘅，即系大家可以去嘅一啲地点咁样啦。咁如果话《叛民城市》即系阿启讲呢本咧，我觉得似系关于一个地方嘅运动，即系你睇里面咧有好多关于一啲地方咧出现啲居民同官方之争。咁點樣解決呢？咁係經過一啲運動去做。其實呢本書係關於運動啊。咁我呢本呢，如果講到即係
一個是關於地點，有一個關於運動嘅話咧，我覺得呢個是關於成長，就係、是、我台北我街道啦。咁大家就見到呢本關於成長嘅係啦。咁我頭先提過啦，其實即係呢本書咧就即係嚟自香港先嘅，即係有我香港我街道。我諗呢幾年咧，其實喺香港咧特別關注，覺得尤其是啦，即係我哋嘅城市係屬於邊個嘅咧？我哋嘅街係屬於邊個咧？咁如果係講啲大政治話題，唔屬於我哋啦，咁講翻我哋自己生活嗰條街啊，得唔得啊？咁樣我真係嗰條街成長喎，咁梗係可以寫嗰條街啦。我諗個概念係咁嘅。咁而跟住傳到嚟台北啦，咁然之後即係我頭先講有獅城啦，咁甚至台北已經呢個出咗第二本咁樣啦。咁我覺得得意在咧就係咧，即係好多個人成長經歷啦、我唔能夠代表即係書裡面嘅，有其實有十幾個作者嘅，有好多作者，咁都唔複述佢哋嘅名字啊。咁但係咧，我覺得可以抽一啲嚟講，咁由我覺得可以抽其中馬世芳嘅一篇啦。咁點解要馬老師？係點解會抽佢咧？咁又係一來即係最近識咗佢啦，好開心。咁二來咧，其實我覺得喺呢篇裡面咧都睇到台北嘅一啲特色咁樣噶。咁因為咧佢呢篇咧就講咧，即係喺一條街，即係安新路一段，咁呢段安和路啊，安和路，哇！真係年紀大，我哋睇唔到字。安和路一段係啦，咁係發生咩事咧？咁呢個地方咧，阿馬世芳呢篇文咧，佢就叫做我有一部時光機，咁係即係有咩事咧？如果有部時光機咧，佢希望咧翻返1985年嘅呢條路，咁呢條路咧做乜嘢咧？其實個 cafe。咁呢個 cafe 咧係做咩咧？就係當年咧，其實好多嘅我哋今日聽到好大嘅名字，但係當年咧其實啱啱出道或者係仲好年輕嘅，譬如侯孝賢啦，或者係某啲作家嘅名啦，咁佢哋咧聚集喺 cafe 嗰度，或者甚至音樂界李宗盛啦，咁大家咧全部喺曬個 cafe 咧，即係度劇本啊，傾下寫咩歌或者嚟緊咩計劃啊，羅大佑都喺個 cafe 出現過嘅，甚至咧我覺得。点解咁深刻呢？因为咧系讲到咧，即系当年喺呢个 cafe 隔篱有一栋旧楼，里面住咗一个人。呢、这个人咧喺香港拍戏，好失意，拍亲都系啲票房毒药。咁喺个屋里面咧，即系久唔久都去下 cafe 同啲人倾下偈，都认识咗罗大佑啊、李宗盛咁啊。咁佢咧就好失意啦，即系喺个屋里面咧写个剧本。咁寫咗個劇本叫做《英雄本色》，哦《英雄本色》呢個導演咧就係吳宇森啦。咁當年咧，其實咧睇俾錢，係啊，其實原來就係喺呢個地段度出現嘅。即係點解話咧？即係頭先曾志豪講，即係我話有好多嘅香港人識得台灣嘅、或者台灣人識得香港嘅咧，都係嚟自流行文化咧。其實就係有一啲地點咧，大家走埋一齊、其實唔覺意，其實大家都屬於一種。即係文青嘅文化，即係大家走去度嘢啊、傾嘢啊咁樣，咁、然後就即係你就寫咗歌啦，李宗盛啊、羅大佑又寫咗歌啦，咁啊諗緊即係會唔會有滾石啊？咁甚至乎可能係嚟香港發展，因為當年羅大佑即係諗住從醫都唔再從醫啦，即係嚟咗香港，咁跟住認識嗰啲音樂人，咁其實全部都要 cafe 出現嘅，真係有啲似咧喺法國嘅某個地方某個嘅即係 cafe 嘅沙龍，跟住大家坐低就喺度可能。你會諗我呢班人喺度吹水啊，但係真係吹咗一個時代嘅精神出嚟。咁呢個就係嚟自馬世芳細個，即係講緊1985年，咁即係左緊嘅期間。佢嗰陣時，即係如果你話寫台北生存嘅100个理由，佢嗰陣時廿歲到咧，再倒數翻1985年，其實真係10多歲人仔咁樣咧。咁就係佢成日喺嗰度穿梭，因為佢嘅父母都係做即係媒體嘅，咁所以咧佢。都認識呢啲人，佢知道呢啲應該係大粒嘅人嚟噶。咁但係喺寫呢本書講緊2021年啦，再去睇翻嗰段歷史咧，就知道係一個關鍵。所以我就覺得其實係呢本書咧，好多呢啲文人嘅呢啲成長嘅經歷咧，就扣連咗台北嘅城市唔同嘅景點咯。咁仲有一個章節咧，我覺得可以講嘅就係咧，有講到咧椰林大道。椰林大道边一条咧？边度嚟嘅咧？咁其实呢本书都有讲嘅，呢本书都有讲系椰子树个椰，系啊，椰林系同一条路嚟噶。O K， 椰林大道，所以咧椰子树呢个我自己又睇呢本啦，即系半文城市，又再睇呢本咧，我觉得喂得意，即系有啲嘢可以串连嚟睇啊。因为即系呢本讲嘅椰林大道咧，系讲紧台北台湾大学，系啊，台湾大学嗰条，呢个都系噶，其实呢个都系噶。咁點解同一條路即係兩本書，我覺得係有唔同嘅講法呢，
因为即系呢本书咧个作者啦，咁我就唔特登再开系边个啦，但系咧佢里面咧有提到咧，即系入台大咧有冇在座嘅朋友？你们是台湾大学的同学吗？还是有没有？有真的全都是真的。为什么我们好高质？唔系其他大学都好高质嘅，但系咧为什么你们未来啊？是不是有特别的感觉？还是我在刚刚说就是台湾大学，你们对台湾大学的感觉是怎么样？可以说一下吗？可唔可以讲一啲啊？我啱啱咧问在场嘅朋友咧，台湾大学嘅感受啊，因为咧我就讲椰林大道嚟自台湾大学嘅。因为即系我们刚才有说到这个国立台湾大学的椰林大道，就是椰林大道。刚好这两本书都有提到。其实因为以前在那边读书，自己在里面就没什么特别的感觉。不过就是台大，我觉得就是那时候印象就是觉得校园历史蛮悠久，然后而且校园也很大，就是大家去哪里都要骑脚踏车这样子。然后反正就是，然后那有椰林大道的故事可以分享吗？我觉得椰林大道其实这条路就是。大家对台大第一印象就是椰林大道，因为要去哪里都会经过那条路这样子。有没有什么爱情故事？他都故意不说给你听。比较有意思说，他旁边常常有那个告示牌说小心椰子树落叶，我想说是不是有人真的真的给椰子树落叶打到给椰子有没有猴子？哦哦哦，倒是没有。没，人类是唯一的动物在里面，还有鸟。松鼠啊，对，松鼠有松鼠，系松鼠。点解会讲台湾大学嘅椰林大道呢？因为我谂真系有啲似李安导演讲嘅，即系每个人心里面都有一个断背山一样，每个人心里面都有个椰林大道。咁呢本书咧就讲咗，即系有其实唔单止一位作者，不过其中一个咧就专写椰林大道啦，就讲佢读台湾大学嘅时候嘅经历啊。可能嚟去有啲似在座嘅朋友讲，即系。读嘅期间又冇咩特别嘅感受嘅，咁但系咧喺嗰度即系同人哋行啊、倾偈啊，甚至乎咧可能系即系喺个过程嗰阵时倾到一啲概念啊，或者倾到一啲搞作出嚟咧，觉得有意思咁啊，写翻出嚟觉得哇呢条大道咧真系酝酿咗一个成个大家读台湾大学嘅个思潮嘅过程，有啲咩思潮出现过？咁我咁啱睇完呢个之后咧，就竟然睇到呢本咧里面亦都有讲到即系。台湾大学的那个外面的那个即入口广场连接着椰林大道可以是通的一个地段。那个广场呢其实很有意思的，即很多学生运动都会在那里做啦。但是得意在这本书有提过呢，其实呢在90年代啦，是不是90年代呢 ?80 年代、是有些巧妙的东西令到那个广场是用不到的。即其实这个跟整个城市设计都是通的，即策略性地令到社会上的市民是用不到的地方，就怎么呢？整些花草下去。哦，是啊，香港都兴的。是啊，我觉得看这三本书呢其实最得意的地方就是成日联想回香港很多东西。那就是呢，其实原来台湾大学的那个出入口的广场入到去椰林大道的这个地段呢，咁啊，过去十零年都好多学生运动可以搞得到，就系拆咗嗰啲花槽。原来之前系有嘅，咁啊呢本书就有提过啦。听懂吗？就系咧，听懂啊，太好了！我相信你们听得懂的，我的广东话很像国语的。那就有问题了。就因为咧，即系有啲花槽啦，令到大家唔可以坐低去唱歌啊、叫口号啊。咁当然啦，就有啲学生觉得好唔愉快啦，即系喂。原来就是我哋本来可以坐喺度嘅地方，你有策略性嘅整啲花槽顶住晒咁样，咁所以咧就即系大家要要求校方移除啲花槽。咁过去十零年咧，就整咗啲花槽之后咧，大家回复翻可以喺呢、这个即系、就是、入出入口广场嗰度去到即系、就是、大家聚会啊，咁、变成一个即系、就是、社会运动嘅落脚点咯。即、就、系、是、其他大学啊，即系喺周边大学都会吸引晒过嚟咁样，所以都想象到，因为我。之前在公館工作呢，我成日走過去台大啦，發現喂嗰、那個地方其實如果聚集到幾千人呢，其實都係個點嚟嘅。咁所以就兩本書咁去睇，即係椰林大道都好有意思啦。大家有機會可以即係除咗睇呢本《半文城市》之外，亦都可以睇呢個《我台北我街道》呢，咁就都
大家會睇到一啲通嘅景點咧，都係好有意思嘅。哦，咁係要三本喎、哦，因為呢、這個仲會俾你睇埋25年前嘅台北究竟係咩事。呢、這個25年前嘅台北咧，嗰陣時佢好多地方都仲未有捷運添啊，所以佢係都講緊一個舊城市嘅一個變化啦咁樣。所以如果我哋講台灣，今日就有三本呢個書啦。咁啊，再講多次啦。如果咧用我哋而家呢個網址去訂書嘅話咧，咁啊會有我哋頭先好多問，有好多人問嘅話，會唔會有你哋三個簽名啊？咁樣大家想要咩？我哋簽落去嗰個書簽度啦，我哋簽落書簽度啦，書簽度啦。因為我哋成日都覺得，本書唔係自己出嘅，無謂寫個名上去啦。係啦，我哋會簽落個書簽度嘅。咁亦都會將我哋三個覺得有特別興趣啊，同埋一啲少少我哋嘅心得咧，就會擺咗喺個書籤上面。咁啊，亦都可以到你買咗嘅時候咧，就會知道咧，究竟我哋對邊一個部分咧係有特別嘅感覺。嗯，係啦，咁啊就有呢三本書。嗱，咁啊呢個就係我哋上半部分啦。係啊，我哋再上半部咋？上半部㗎咋？差唔多嘅，雖然我其實覺得咧，今次我哋介紹呢三本書咧，係嗱，我可能我自己地理學出身啊，即係我係覺得。地方咧係好有意思嘅一個諗法嚟嘅，即係依個地方，即係很多時候跟人的感情發生關係。即係你去一個地方，就在這個地方啊，就它的歷史，它的過去，然後你走進去的時候，你可以思考它到底是曾經有什麼其他的人來過。其實這個是感覺是就是挺好的，特別在台北，我覺得在台北我就感受特別大。然後就可能是因為台北很多不同的地方呢，它是。有很有特色，就是作为一个游客，你就已经感觉到，比如就作为一个游客去永康街，你说哇，这个地方特别好，好，我不知道，可能现在已经很变得很。你可以介绍给我知道吗？不知道，我一点都不了解，我比一个游客更糟糕。你要去下了，你要去下了，你赶快跟我说、okay. 永康街有什么特点？嗱，喺东门站出嚟嘅啫，你系捷运东门站，跟住你调翻转头行落去咧，其实就有好多嘅细铺头啦。嗯。咁就亦都有即係你想象中最文青嘅台北，係、哦、啊，即係 coffee shop、舊衫鋪。最文青喺呢度，我覺得。哦，咁第二啦，係啦，係第二最文青嘅地方啦，係咪？咁但係其實我後嚟發覺，其實唔係就係得永康街，嗯，即係其實因為以前做遊客唔知訂啫，係啦，其實原來發覺根本成個台北咧，周圍都好多呢啲咁嘅街仔嘅、嗯，即係可能永康街已經遊客咗㗎啦。哦，咁啊係啊，有啲角落啊，有一啲轉角位咧，可能都會發現到啲好精彩嘅。係啦，我最近就發覺中意咗去赤峰街。嗯，赤峰街我就去喎。係啦，中山區係啦，咁就發覺咦，又好過癮喎呢條街，好多得意嘅鋪頭仔喎。係係，不過我覺得咧，即係其實你對一個城市中唔中意咧，其實係講個城市有冇格嘅、嗯，有冇態度嘅。我覺得台北個城市係有態度嘅，即係譬如其中個態度咩咧？我覺得宏觀嚟睇啊，你對比香港咧，我覺得行街個感覺咧係有唔同嘅。點解？即係咩意思咧？你喺香港行街咧，係成要行一啲地方、一啲空間，嗰啲空間好特殊嘅，就係叫天橋。天桥系行人天桥，行人天桥系我唔知点解咧，即系咪系咯？好多天桥啊，而且咧天桥咧系为咗满足某一啲嘅，即系可能第一系一啲地产项目啦，咁而且地产项目一定系牵涉即系地铁有关啦、港铁有关上盖物业。譬如最特殊咧，我觉得行荃湾咧，我自己比较啦，即系荃湾二十年前行咧系行街嘅，嗯，但系二十年后今日行咧系。一個地點去到另一個地點，呢個商場，呢個商場係唔使落到地面嘅。咁、啊、但係咧喺台北咧，我覺得咧最特別嗰個感覺咧係咩咧？係我真係唔使行天橋嘅喎。嗯，即係唔知道大家有冇呢個印象咁樣？係貼地啦，你要揾條天橋行都好難喎、啊。係啊，冇、啊、錯。唯一真係偶爾咧會行天橋咧，就係、是、大馬路嘅一啲叫做即係行人天橋，係橫過咗一個四五線行車嘅大馬路嗰啲、啊、天橋。而唔係嗰啲天橋係令到你落唔到條街嘅，係呢個咧係我覺得咧係令到我真係能夠係經過好多唔同嘅鋪頭啦，有啲連鎖店啦當然，但係更加多係一啲本地嘅即係小鋪咁樣。呢、這個亦都令到我聯想另一本書嘅，即係唔知道大家喺後面鏡頭即刻掹嚟嚟嚟嚟執藥一樣，係嗱偉大城市的。伟大城市的诞生与所有念地理的人一定要读的一本书，文化研究朋友都要读嘅。咁咧就Jane Jacobs 啦，系嘛，系咯。咁咧嗱，我觉得嗱，原本你即系地理朋友一定会知啊，即系
你其實一個阿太嚟嘅啫，其實一個阿太，一個美國嘅阿太咁啊。佢講到點解啲街道係重要嘅咧，或者即係佢問一個問題最簡單嘅，其實條街係邊個㗎？嗯，係啊。咁啊，成本書就係講即係美國嘅街咧，其實即係有乜咁重要，或者係若果真係條街係屬於大家，有咩可能性令佢更加豐富、更加多元化咧？就係、是、大家行街啦，嗰條街唔好阻咗大家行街嘅可能性。我覺得台北咧個格咧就係、是、其實就係歡迎大家行街，歡迎大家走落街、走落地面去行。咁呢個咧係我覺得即係最難得嘅地方咧，係竟然可以令到我咁貼地啊！喺香港呢度好難貼地啊！後面有個解釋嘅，即係可以講講兩句，就係、是、因為咧即係。有咗城市規劃呢一個概念之後咧，就覺得咧、我哋起嘢咧要理性一啲嘅。咁、於是咧，你就要將唔同嘅功能咧就分隔開。啊，這裡是住宅，這裡是商店，然後咧下面的地下是走這個馬路走的地方。那麼人跟車應該分開呢，大家就不會互相干擾。它是有這種很理性的想法在裡面。理性主義。問題就係冇趣咯。咁、於是就唔同你行街咧，你每個角落。都有啲唔同嘅嘢等緊你去發現。你轉個角咧，你發覺有個咁得意嘅點解？有個咁嘅鋪頭喎，我之前又唔知喎。嗱，佢就唔同你行商場咧，就另一種嘅邏輯咯。咁所以同規劃有關係嘅。係啦，因為如果你往往每一個街道咧，你嗰個生命咧都係嚟自嗰啲人自己聚居喺度啊嘛。啊，我認為呢一度，譬如波鞋街，即係我哋如果講香港嗰個旺角嘅波鞋街咧。佢唔係邊一個政府官員咧，突然間話我有整條街都賣潮鞋啦咁樣，佢又唔係咁樣嘅喎。咁但係佢可能係啲鋪頭自己聚下聚下嘅時候咧，突然間就發現其實咧就應該即係團結，你喺度賣波鞋咧，大家就有個即係效應喺度，結果咧就可以做到一個運動文化，好似有埋呢一個即係售賣點咁樣。但係到後來咧，即係當大家如果再翻而家西人菜街嗰個街咧，三年前變咗啦，已經唔同咗啦。佢點樣變咧？佢係好刻意地就將佢有啲即係地方咧，就變成咗體育商品嘅店鋪啦，垂直嘅變咗一個建築物。咁裏邊有幾層啦，咁但係下邊有好多可能係一啲即係波鞋鋪啦，有啲就執咗啦，又或者後來你發現咦，其實原來佢哋都係嚟自同一個老闆嘅，咁但係就得翻幾間喺嗰度。咁你好似發覺再行嗰條波鞋街咧，因為經過咗一啲即係好似市區重建嘅執下咧，又唔同曬啦，你就冇咗佢原本嘅活力，所以好似又翻返去咧，通常一規劃咧就會變得過分理性啦，同埋生命係冇得俾你咁樣去規劃出嚟。呢個從我個故事嘅，唔知曾志豪你知唔知啊？因為咧你住深井啊嘛。即係喺香港嘅時候，深圳咪有隻好大隻鵝嘅，即係有一隻係我咁樣，佢又輸過，企喺中間咁樣嘅。啊，即係香港嘅朋友就知啦。係啦，其實咧喺大概2010年左近啦，其實咧政府諗過一條橋嘅，金魚街整一條金魚嘅路等喺度，波鞋街整一個波鞋咁樣嘅路等喺中間，俾大家知道有啊呢度就係叫金魚街，仲有女人街添啊，女人街唔知個手袋㗎，佢好似話過，整個女人，成條女人街好多女人，咁本身都多嘅。嗱咁，但係咧呢個咪就係即係有問題咯，即係其中一個頭先你話規劃嘅問題啦，另外就係個政府係官方諗緊一件咩事，去為嗰條街咧叫增值，Jane 及所以就同我哋唔好刻意增值，因为咧本身嘅嘢已经有佢嘅生命噶啦，你特登咁样加个路等条金鱼喺度，即系当然唔系佢讲啦，系我讲，做乜整条金鱼喺度做乜嘢咧？咁啊，你唔使好似即系深井咁样话去食烧鹅，真系整只鹅喺度，即系拍翼噶嘛，就系咁样咯。所以即系我哋话令到个城市嘅存活咧，系就系有一啲咁样嘅。微妙的生命力咧，系可以存在，就有佢存在。嗱呢度我要做一个补充，就系、是我哋不能够过分浪漫化台湾嘅街道啊。我会批评噶啦，跟住即系接受，即系允许我们对台湾的这个街道要有一点点的批评。就很简单，就刚才我们说这个路很好走，主要是说台北。离开了台北之后路很难走，但是呢都在台北有时候都不容易走的，即是你不要说台北一定容易行，它是令到你贴地之余呢，有时候我都很模糊的，究竟那条路是不是人行的呢？没有行人路的，因为没有行人路之余呢，其实当然我听很多朋友说在台南啊，或者即在台北以外其他地方呢，即那些机车可以本身不得的，即是法例上不得的，但他们会铲到去个铺头门口買嘢咁樣，台北已經少啲現象啦。但係有陣時候我真係揾唔到路，即係明明係行人路啦，
咁但係點解會堆咗車嘅呢？或者係嗰啲鋪頭門口點解會好多嘢塞住咗冇咗條路嘅呢？咁樣所以即係梁啟智講得啱，即係我哋不必然要浪漫化即係嗰條行街嘅一啲想像，但係更加重要就係嗰條路原本啊，佢有用意鼓勵你點樣行，其實呢樣嘢應該要豐富起嚟。同埋我仲要再補充一點嘅，我亦都唔相信咧，每一個人咧咁中意行街嘅，你知唔知啊？特別係咧，即係呢個新嘅世代咧，我不知道台灣的女孩子，你們喜歡逛街嗎？就是頂着太陽，下雨天。在可能真的是街道上面去逛，你唔好俾多啲條件。不是，这个是真的。为什么这样说？因为在以前香港其实都有一个争议噶，因为一讲开街道咧，其实嗰个永恒嘅争议就系商场化，叫做赌帽，咁全部都系一嚿一嚿赌出嚟嘅。我哋成日嗰阵时，我成日讲笑都话咧，香港人咧睇四季咧，我们看什么叫这个季节的变化，我们看商场它的装饰就会知道，哦，圣诞节来了，因为它有啲圣诞老人就出嚟，咁系有好多人反对过啊嘛，咁但系咧，你都会谂嘅就系，咁点解真系仲系咁多商场起出嚟咧？咁又真系比较多都市人咧已经懒咗啦，喂，冇冷气我唔行，有太阳太晒我唔系好想行，咁同埋通常如果你留喺度嘅嗰啲小店咧，佢又唔系嗰啲即系话精品啊大牌子啊嗰啲铺头咧。有啲人又嫌我唔中意行呢啲污糟邋遢啦，去旅行佢又中意去猎奇，但你叫佢喺自己嘅城市行咧，佢都系宁愿我要去 IFC 度，我要去 High Tea 啦，我中意去睇嗰啲地方啦。所以其实搞下咧，又唔系所有嘅街道嗰种嘅浪漫啊，或者你话大家好喜欢嗰种嘅价值咧，系所有都市人都中意。你讲两件事嚟嘅，唔系嘅，同一样嘢。唔系咩？即系佢有个撞击喺度。两件事嘅意思就系咧，即系人系想点样行？有選擇，應該有選擇俾佢哋。政府有冇視野令到嗰條街係歡迎你行，係另一件事。即政府係有一啲視野去做噶嘛，就係咁。我做過，因為真係做過一個研究答你呢條問題。咁咧試過咧，即係有段時間咧，我哋喺中文大學咧做過一個系列嘅研究，即係周圍訪問啲人。咁啊試過訪問一班住喺將軍澳嘅人。嗱咁將軍澳就好明顯啦，因為將軍澳個城市規劃咧，就你真係喺講緊個港鐵站出嚟，上蓋物業有個商場，跟住就商場博商場。天橋博天橋啊嘛，咁咧就曾經有段時間好多人就鬧嘅，就話你咁樣即係條街乜都冇，條街咧就淨係得嗰啲冷氣排氣口嘅啫咁樣樣。咁咁即係走去訪問啲將軍澳人話：喂，你覺得點㗎？有啲受訪者話我好中意，佢真係好中意咁樣樣生活，因為佢有個人仲好自豪咁同我話：哇，我喺呢個赤鱲角機場落機翻到屋企門口唔使擔遮啊咁樣。係噶，方便啊，好像就是你看现在台湾那些楼房广告也是这样说，捷运就在家门口，然后就讲得非常方便，就你可以直接就走进去那个什么商圈，它也是有标榜，就是什么大商场啊，什么微风啊，什么信义啊，星光三月啊，都是在里头。好像现在城市人可能也比较喜欢这种，好像已经你说什么资本主义的这种啊，这种侵略的物质，他还是很喜欢。所以可能有个矛盾，就是刚才你说，咁条街系边个定义咧？即系究竟系好多商场啊，定系即系啲小店咧？咁样可能呢个又系其中一个选择。系啊。喂，除咗行之外咧，我觉得仲有其他经验一个城市嘅方法。而喺台北咧，我系真系嚟咗台湾之后咧，我系好中呢样嘢，就系 Ubike。系啦，呢样嘢真系我都中意，哇！真系我觉得呢样嘢系同其实喺香港我住大埔，本身就已经有得踩单车，但系我觉得呢度唔同，呢度系周街有得你可以即系嘟一嘟你就有得踩啊嘛。咁我系呢度系惯咗咧，系讲紧两个捷运站距离之内咧，我就一定系踩嘅。咁我就唔会搭捷运嘅，因为其实捷运你落去上嚟都系时间，同埋你可以扮自己今日有做运动啊嘛。都唔係扮嘅，真係有嘅，踩咗單車又出汗嘅咁樣，真係係㗎。咁但係我覺得呢個都係一個經歷一個城市嘅方法嚟，同埋佢容許你可以再去遠少少啦，即係你行始終係攰啦。咁呢樣其實幾有，其實台灣而家好多城市都有呢啲咁樣嘅單車系統，其實又係俾咗你另一種方法去做經歷。係哥本哈根啊等等啦，喂，我諗咧係得意嘅，我哋。唔好羡慕啊你！我哋住城市咧，踩 U bike 系容易嘅。我哋周围去先做啦。唔系，我都觉得得意嘅，因为咧，即系因为以前我住新界噶嘛，我住即系
我覺得我每次出去九龍區、香港區，即係要成個幾鐘咧，係好遠嘅。即係我諗而家我同阿啟都有個感覺，因為啟咧住大埔噶嘛，係啊係，係咯，即係出九龍都會覺得，我即係雖然你可以坐港鐵，即係叫做近啲啦，但係我哋而家真係喺個城市中心，即係你台北市中心，我係西門咁樣啦。我要去一個地方咧，我覺得係真係嗰個概念上嘅近同時間上嘅近係 match 嗰兩件事，即係覺得喂嗰、那個地方好近喎，而真係十分鐘去到咧，而且踩 U bike 可能仲近啲嘅，即係嗰個感覺。師兄，你呢個係咩大發現呢？一個住喺市中心嘅，我講係呢度有樣嘢要講嘅，就係因為台北真係一個好 compact 嘅城市嚟嘅，呢個真你本書都有講㗎，係啊，因為台北你甚至台北相對台中或者高雄嚟講都係嘅，台北真係 compact 啲嘅，我覺得係啊。咁例如話就講我哋而家喺度西門町先講。喂，西門町我覺得好得意嘅喎，你諗下一公里範圍之內，你呢一邊咧係總統府同埋呢個國使館，但係咧與此同時咧，隔離咧就有嗰啲 cosplay 嘅鋪頭啊咁樣樣。歡迎你嚟喝咖啡。係啦，咁跟住再證明去過啊，證明。我冇啊，我未嚟過嗰間啊，嗰間冇。嗱嗰間啊，嗱，跟住再行轉個頭就咦？哇！有呢個歷史景點，有呢個北門喺度，成個城市，即係成個全部係講行到嘅距離嚟嘅。仲得意一樣咧，係平民化啲嘅。你睇阿啟講呢啲係有歷史建築、有政治色彩嘅建築啊。我講嗰啲咧就係行街嘅，即係我咧，我住喺即係呢度一路行到去一個叫即係成都路嘅篤篤嘅位啦。咁我覺得得意咧就係五分鐘過到嚟，好多中學生玩嘅、買衫嘅、食嘢嘅。五分鐘去到萬華區的另一端猛格啦，即係可以去行夜市啦，好多叔叔伯伯喺度打等啦，好多大家覺得相對平民化一啲嘅消費嘅嘢啦。咁我覺得，咦，即係可以，如果我係一個咁嘅年紀嘅人，我要扮年輕，我可以去到西門町中心，我係亦都可以靠近啲伯伯同佢哋傾偈，坐公園咁啊。咁係覺得點解會係忽然間有一個咁樣嘅地點呢？係好有趣啊！對我如果咁樣比較呢，我覺得以前香港嘅旺角西洋菜街呢，都係有呢種味道。係啊係啊！我有一輪呢，我係好鍾意喺呢個旺角西洋菜街嗰度呢，我喺嗰度插電。插電嘅意思係呢，真係插手機電，唔係攞個手機去充電喎。我說我在旺角那個西洋菜行人專區。我那时候很喜欢在那边充电，所谓充电就是真的当我觉得很累，或是就好像没精打采，我就好像明天不想干什么事情的时候，我就会在那个街头上站一站，不用干什么事情，你就好像很无聊就看，哇，你好像马上就感觉充满那个生命力。为什么这样说？比如说具体有一个例子啊我们在台湾流行这种做法嘛，就是有什么丧事，有人死掉，你去那些葬礼以后你们也会去要逛一些很热闹的地方去所谓这种衰气吗？要不要的？因为香港我们会有这种习俗的，我们去什么殡仪馆啊，就是送那个先人走了以后，我们肯定要说我们要去旺的地方，我们要逛一圈。去旺角走一个圈。对，那旺角就是我们在香港最方便的，因为比如说你去红磡那个殡仪馆，那你马上去旺角很近。就算你是在那个在香港岛那边，你过个隧道也可以去。所以首先就旺角对我来讲就是哇，很多人啊，而且我觉得。我试过有一次，因为可能很伤心啊，刚刚那个有一个朋友亲人他走了，你本来很伤心，但你去到旺角，你去到那个行人专区，你发现你好像没有时间去悲伤，真的，你站在那个街头，你会看见，哎，当年那个西洋菜街还有很多卖艺的，所以很多街头表演什么 basket 那种，那你会看见，哇，很厉害，这个就弹吉他。这边的那个可能就表演什么一些杂耍，还有呢，那个时候我们在香港，他有一个店，他有一个老伯伯，他会顶着一个龙虾还是买咖喱的呢？哦，我们忘了他一个是什么装扮，反正他是很大一个公仔，他就这样，而且他不停会喊哦，吃咖喱，吃咖喱，吃咖喱，有没有？那整个那还有书店很多，那个旺角很多二楼的书店，它地面也有很多，漫画店也有。你就站在那个十字路口，你会发现，哇，充满力量了。对，真的很有生命力。你真的有点感性的说，就是，
哎，你看见每个人很努力的在活着，他们用他们自己的方法去活着，而且这个是很真实的，他们没有说是你要去什么 office 去看那些打工仔，那个好像可能很辛苦，但你在那个街头去看，好像他们都活得很有精神。尽管你看见那些在可能服装店的那种，你如果去香港，你看见服装店的那些店员，他们很有力量，同时入仓阿雷收到，他们还会说这种话。哇，你这个描述真的，就我很喜欢那个街头给我们那个好像充电的这个能量。因为你是描述紧个城市的声音，城市的声音。我即系嗱，我唔知道即系咪浪漫化啦。嗱，你啱啱讲你喺旺角街头睇下，即系可能有人唱歌啊，有人叫啊，咁落火嗰阵时喺度敲嗰支棍啊。我嚟到台北咧，嗱，我唔知道我系咪浪漫化咗一啲谂法啦，即系问你两位或者问现场嘅朋友啊，有两只音乐咧，我成日听到嘅，一只咧。噔噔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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嗰、那個清潔系統唔同嘅咧，就唔會再咁樣收垃圾啦。咁啊，某日可能呢個聲音唔見咗嘅，然後可能五十年後有人再寫喺台北生存嘅，唔知第一千個理由啦，係呢個變成一個記憶，然後寫咗出嚟，大家會記得呢個聲音，而且嗰個聲音彈嘅方法咧係有個毛嘅，即係唔知道大家有冇印象或者想像啦咁啊。咁呢個第一啦，第二咧就係咧落到月台。会听到嘅音乐、哦，我最记得歌就系噔噔噔噔噔噔噔，每条线都有唔同嘅。呢、這个淡水啦，即系因为点解我记得嗰条音乐咧？因为即系点啊？有车嚟嘅时候，系啊，你冇发觉节，你冇发觉嘅咩？系唔同声嘅咩？唔同声噶，呢、這个系呢、這个系即系系咪二千年中啊？其实应该系二千年中。咁每个捷运，它的声音都不同的嘛？对啊，红线、蓝线、绿线不一样的。对对对，系因为嗰只音乐咧系以前揸车多，我哋80年代。香港有隻賣酒嘅廣告用嗰隻音樂嘅，所以係啊，嗰隻音樂你一間翻淡水嗰條線咧，紅色線就有嗰隻音樂噶啦。你架車嚟，但要地底車站先有嘅，地面冇嘅。佢一間翻嚟地底咯，車站喎。佢一間翻嚟地底咯。你喺台北車站嘅時候留意一下。哦，好好好，係啦，即係有係啦。咁我覺得都得意，因為咧，即係香港咧，我哋好急速噶嘛，搭地鐵，即係你路過就算，或者就算有人喺度。啊！我係黎耀祥，我係佘詩曼，大家有秩序行啊！即係我哋唔會理呢啲聲音嘅。但係喺台北咧，就變咗係啲粵台嘅一啲經典音樂，有一首好似宮崎駿嗰啲電影嘅。咁啱啱講淡水呢首咧，就係另一隻即係法國啊，定唔知歐洲嘅音樂，即係彈出嚟嘅音樂嚟嘅。咁咧，跟住咧，我就覺得咦，突然間嚟到冇咗人聲，當然有急速嘅腳步聲啦。咁有人即係可能即係。讲嘢嘅细细声啦，但系最重要就系越列车嚟到之前嗰刻呢个古典音乐个30秒钟，系啊，其实好经典。其实我怀疑系咪日本啊？因为日本 JR 又系每条线有自己音乐啊。系啊系啊，佢嗰阵时即系搞嘅时候都有写到，其实系参照边度嘅。如果你讲呢个捷运咧，我觉得仲可以有个即系同大家分享就系、是。其实佢都同我哋话一个街道好唔好行咧，有好大关系，就系即系同人有关啦，同埋同嗰个即系自由度都有关嘅。即系如果你发觉咧，嗰个街道上面有好多规则啦，你人系唔容易进入。头先佢哋两个所讲咧，你好难会觉得嗰条街好好行嘅。咁我喺台湾咧，嗰啲地铁站其中有一个特色咧，就系佢有好大嘅地下，有条地下街啦。呢个固然系中山啊，地下街已经有啦。但另一个好特别嘅地方咧，就系。佢有某幾個站咧，佢都會有嗰、那個叫咩地方咧？有個好大嘅好多少女喺度排舞跳舞嘅地方。哦，係啊，嗰啲即係直頭有一排鏡喺度俾你咁樣噶嘛。有幾個捷運站，我忘了具體，好像有一次大安是吧？雙連、忠孝，對對對，有幾個捷運站，佢主要有呢啲大嘅堂大堂啦，咁、都成日會有嘅。我應該怎麼形容那個空間是大堂嗎？還是什麼？但很奇怪，就有一面鏡，很多 对很多就是美少女啊，那些大學生，他們可能就在那邊去跳舞，去練習跳舞。
我们在香港是没有这个地方的。哇，你讲起呢样嘢，真的没有。我所以，我第一次来的时候，哇，我是停下来，我有拍，我承认。我觉得实在太你的终点、就是，不可思议啊！怎么可能啊？这在我这边就跳舞哎、欸。对啊。喂，你讲起呢样嘢咧，我这个代表自由嘛。我突然间谂起咧，因为我同阿启都有去到嘅，即系嚟啱啱做紧个台北城市博览啦。咁我哋去到嗰、那个系咪原？圆山站嗰度，跟住咧，我哋落到去即系嗰个月台出咗闸之后咧，出咗去外面向住嗰个博览会度行嘅时候咧，咁我系前日去嘅，阿启，我今朝去，咁我哋睇到咩咧？即系我睇到咩咧？我就睇到咧，一来有美少女喺度跳舞，跳 K-pop 啦，咁二来咧就系、是、有啲叔叔伯伯咧，忽然间喺度唱啦，恰似你的温柔，哇！大家嗰度係會唱歌嘅，嗰個音樂係同時間播緊嘅，即係跳 K-pop 嘅音樂，同埋恰似你的温柔嘅音樂係同時響起。跟住台上面嘅叔叔伯伯咧係一齊合唱嗰首歌，而隔離嘅一啲美少女啦，咁又喺度跳緊 K-pop 啦，咁啊，我覺得嗰個片酬咧。我冇直行直播 ，OK， 我淨係聽到聲音，城市嘅聲音 ，OK， 恰似你的温柔，同埋即係 K-pop，OK、okay。嗱，咁咪發生咩事咧？我覺得咧，我覺得最特別咧呢種就係城市嘅隔咯，即、就、係、是、城市係俾唔俾到一個空間，大家共存啊，即係唔同嘅玩法都存在喺同一個地點。咁你又即係喺度唱，我又喺度跳，大家唔好似其實聽到一個混雜性，不過咧。其实冇骚扰到大家嘅、即系香港都可以偶尔以前出现过呢啲场景，咁但系当然近几年比较少啲啦。咁但系我觉得即系一个城市能够有一种咁嘅胸襟咧，或者大家觉得我接受你，你接受我咧，其实系更加重要。好，我哋今日咧系有啲现场观众嘅，也想听一下大家的分享，就是假如你觉得在台北有什么地方你觉得很有感觉的，或者很有故事，或者你自己有些某些故事想分享的话。也很想听一下大家 的一些想法或者一些经验、也都欢迎这个、家庭观众、是不是很久没来过台北呢，但是有什么记得的故事都欢迎大家呢是跟我们分享的。就现场吧，有没有朋友想跟我们分享一下台北的一些地方？好，今天你拎个麦给他先、不是你整个拿。好、好，喂，好，梁老师又见面了。你好，我觉得我先讲两点好了。就在西门，您刚刚提到说，我希望我刚刚广东话我没有那个听的那个，我希望我理解没有理解的太偏这样。因为刚刚听到嘉敏老师应该讲说，就是在同一个空间，圆山站的那个地方，捷运圆山站的地方，有人在跳舞啊，然后每个人的状态跟他的一种身体的展演是不一样的。对，我觉得我也看到身体了。对，他比较关心，他比较关心这个。因为太好了，我的广东话没有理解的太正确，你没有理解错，对。然后我觉得，如果在这边待久一点，西门町就在这一条街上，中华路的街上，你可以在现在选举要到了年底嘛，选举要到了，你就可以在同一个 block 里面。这边说要台湾独立，然后这边就要两岸统一，这个是、这个是在台湾街道，这个就在这边而已，非常近。对对对，那第二点，我刚那个梁启智老师听到那个公园预定地，对不对？啊，对。那个我觉得是，如果现在回想起来的话，那应该是台湾，我个人认为啊，那应该是台湾民主发展的一个，我觉得现在可以回想，就是可以去认真的去省思的那个过程，因为那个时候陈水扁。当台北市长大概是1994年开始的那个时间，那陈水扁对他当然是后来当总统嘛、那他有一些作风就是现在可以再去反思这样子、可是他陈水扁他那个时候他的我会觉得因为那时候我还小十几岁的时候，那时候大康就是民主化起来，他也是民主化的一个政治明星这样子，所以他当时起来的时候，他很希望很有作为，他要大刀阔斧，因为他是第一个那个民进党籍的台北首都市长嘛，他很有作为，所以他其实做了很多，你可以说他霸王英雄功，霸王英雄功啊，霸王英雄功，霸王安，
发王安成功，发王安成功，他做了很多这样事情，所以他那很多公园预定地，包括现在如果老师有去过那个大安森林公园，对大安公园， 对， 对，那个时候其实是在陈水扁他大安公园原来也是有人住在上面的嘛，对，就是违建。对， 对，很多违建，就是很多住的。大安森林公园是在陈水扁当总统，对对，当市长之前就已经拆了嘛，早了几年 ，OK， 早了几年，不是陈水扁做，是黄家洲做，是他以前的，对。但我就是说，那时候好像有很多他的那个比较铁腕的八光英雄功的那种做，废工枪，对，还有拆他的。嗯，我觉得这个是台湾现在民主，现在可以去回想，就我们这个民主社会转型的时候。到底这么做对不对？因为现在看起来好像有些东西它需要去铁腕的去做，但有些东西好像因为铁腕的做，它造成了某些，你说它是裂痕，或者是说它是一些伤痕也好，这个是我觉得是在台北城市发展可以去思考的一个地方。好，麦克风现在给我很欢迎，就是大家可以推荐，比如说台湾的，或是你曾经去过香港或其他地方，有没有一些你觉得很好去逛的一些街道？因为刚刚其实有一个新闻媒体，他说是外国做的，就是全球100条什么有特色的街道。哦，台湾其中有一个是我忘了是永康，对，就是永康街，对，永康街就榜上有名。嗯，但可能有人就觉得其他地方可能更值得去推荐的，所以就看你们觉得，比如说台湾真的有没有什么街道是很有特点的？嗯，那大家可以先想一下，我们现在有一个在线上的朋友，但佢名叫豪仔个仔喎，系喎，玩嘢喎，系爸爸，爸爸。咁我哋接你出嚟噶啦，试下啦吓，好啦 ，Hello， 系你咯，喂 ，Hello， 但你唔可以瞄咗自己个麦噶噃，你瞄咗个麦，我哋听唔到你讲嘢噶。嗱，咁你继续等住你先啦。如果你开到麦嘅，我哋就再过嚟啦。咁样，嗱，我哋都欢迎咧线上面嘅朋友咧。我哋个题目就系话，你会推介香港啦、台湾啦，或者世界嘅。世界嘅各地啊，其他地方嘅咩街道咧，你觉得系会好有特色嘅咧？咁样都欢迎你可以即系同我哋倾偈嘅吓。算啦，呢个豪仔个仔佢一路都瞄咗麦咧，就唔掂嘅。嗱，唔系喂，趁佢预备紧嘅时候啦，有冇另一位听众噶？如果冇咧，我又想问一个问题嘅，即系唔知咧，唔知系咩原因咧？我觉得咧喺台北咧，真系见得多咗呢个流浪汉嘅。系，哦，系啊，嗱，即系嗱呢个字又唔好嘅，因为我自己即系觉得佢本身都系住喺个区嘅，其实佢唔系流浪嘅，不过。佢成日可能喺同一區嘅唔同地點啦，即係喺度生活啦。無家者係啦，無家者咁啊！我譬如我住西門啦，我一路咁樣行，沿住成都路行上去啦。若果夜晚見到好多流浪漢喺度瞓覺，朝早如果夠早嘅話咧，亦都會見到佢哋其實瞓喺同一個位咁啊。同埋佢哋會有啲特色嘅，即係可能有啲人會擺花，有啲人會擺類似自己被鋪有啲家私咁啊。咁我想問啦，即係。各位在座嘅台灣朋友啦，嚟幫我複述一次啦啲國語嚇。咁、啊、究竟即係台灣咁多流浪漢啦、無家者，究竟係一件咩事呢咁樣、哦、加油，都聽到了是嘛？即係你叫街友吧，好像叫街友啊，就是怎麼回事？流浪的朋友，他們你們的對他們的感覺是怎麼樣的？會不會有點怕？其實我也不知道會，就是說我也不知道他們會成為。会没有一个会没有一个固定住宿这样子，那不过就是说，像我觉得，因为他们虽然说没有固定住宿，但是有遮风避雨的需求嘛，所以说可能就是像一些地下道啊，或者是台北车站里面就会看到他们就是搭那个瓦楞纸啊，就在那边休息。那我们也觉得说，就是毕竟他们也是需要有地方遮风避雨，所以就不会说去为了。不会说为了市容去驱赶他们之类的，像外华那边也蛮多这个没有家的人。那当时就是，像去年的年中是因为疫情的关系，就是说那边就是很多管制，但是他其实就是那个地方就是有警察在那个公园旁边，就是守就是在那边维持秩序这样，但其实还是让这些没有家人就是继续在公园休息这样，因为我们其实也都蛮习惯。嗯，其实今次嚟，即这一年在台北，我见到是
相对我从前过来当游客的时候，这一次感觉是相对来说比较多。然后我也特别问过，就是在台北车站附近，我特别问过，然后就问了，就发现原来是这样的，就是其实一直以来都有，但是现在因为人权的问题，就没有特别去赶走他们，所以其实是过去看不见而已。哦，是这样，就是一直都存在，一直都存在。我觉得有两个角度去谂呢件事嘅，即系点解我问呢个问题咧？因为最初咧我都经过，觉得咦，点解咁多流浪汉嘅，即系会唔会俾人觉得即系条街唔系咁卫生啊咁样？咁呢个即系负面嘅角度啦。咁但系另一个，我慢慢会即系意识到，因为我差唔多日日都见到同一班嘅朋友系瞓喺同一个位置咁样。咁我谂紧，咦，其实呢个可能正面啲去谂咧，就系嗰个条街系容许某一啲即系无家者喺呢度地方住落。咁系即系可能有警察即系隻眼开隻眼闭又好，或者已经接受咗都好啦，咁系唔驱赶佢哋，都暗示一个城市咧，其实系接受一啲无家嘅人，系喺城市嘅中心某啲位置，好多眼位置，即系继续生活咁样。咁而佢哋一日头咧，系好即系你话好似好识趣地啦，系离开咗呢啲中心噶，去咗一啲即系边缘啲嘅地方，就唔似香港咁咧要。自己喺啲天橋底啊，即係遮遮埋埋咁樣走開咗咁樣，佢哋係自己係即係夜晚就去翻中心，日頭就去翻一啲邊緣嘅位置。咁我覺得係即係間接都好似反映一個地方嘅自由度咁樣咯。其實有佢自己一個群體，因為我自己就住喺台北車站附近啊嘛。咁我樓下其實就有一間教會，咁佢每日晏晝準時係會派飯。咁然之後就會，你見到就一條長龍就喺嗰度攞飯咁樣樣。咁即係畢竟一個人佢去到一個咁嘅地步，佢需要即係喺街嗰度生活嘅話，都唔容易啦，係咪先？咁即係你見到，即係能夠大家咪互相一齊，即係一齊分享呢個城市咯。你可以咁即係如果你用你跟北京他们用低端人口去把他们驱赶，那肯定是完全两个不同的世界。对，你说是一种自由，可能有点浪漫这个说法，但最起码就你会给他他对他有权在这个地方用他这个方法去生存这样子。我网上有个朋友，他叫滴滴 Bear， 他说在高雄市政府工程团队服务期间，他说有一个叫张鹏跟其他同事把高雄市十条道路命名为从一星到十全，就是从数字一到十，分别就是一星、二圣、三多、四维、五福、六合、七贤、八德、九如、十全，成为高雄市独步全台的城市特色。系啊，你们有听过吗？这个好出名噶，哇，这么厉害，系啊，高雄。咁佢每条街系咩？除咗名之外，有冇特色噶？佢其实就系帮，因为嗰阵时系应该系日本政，即系日本人接收之后啦，即系呢个日本人走咗之后啦，咁就要帮啲名，帮啲街道重新改过啲名。咁所以咧就谂下点样可以易记啲咧。咁就由一数到十咧，咁就大家易记啲咁样。而且它中间很多中国传统文化，什么四维啊、八德这种。对啊，所以如果你说。街道的名字，或是你看见这些店有什么历史故事？那前阵子大陆的发言人不是说，我看见台湾地图很多水饺啊，山东什么我馄饨啊，山西什么，证明大家还是向着我们祖国的。咁啊，死啦！对啊，很多。不过，但是我觉得啊，就我并没有说他这种推论是合理，就。正常人也知道是不合理，但如果你去好奇去问为什么台湾有那么多跟大陆的名字有关联的一些街道，你会发现真的很多。你基本上可以把中国所有的省份它相对应的名字，你可以在台北就已经可以找到什么西藏路啊、重庆啊，还有北京啊。它后面有个逻辑的，你其实可以把这个中国地图套在台北地图上面的。哦、啊，就是刚好因为这个分布是一样的，中间有个十字的。哦，咁然之后咧，所有中国西北边城市咧。就会在台北西北边呢就会找到那些街名。哇、啊、对对对对。全部按返个位的。所以我都试过按 Google Map 呢 是去了中国的那个地点是。哦、因为你直接按可能重庆。是啊。所以其实是都真的 overlap 的情况。所以我们出面重庆路就因为我们现在在这个台北的西南边。
还有，但是我觉得这个是它有趣的地方，就是你就会很容易就知道台湾这个城市它曾经有什么历史的那个背景，它有跟中国大陆很密切的关系，尽管现在变得有点尴尬了，但你很容易就看到什么丁什么调通，那你也会发现哦，没有跟日本那个关系也很密切。还有我记得有个台湾的朋友他说我们还跟美国有关系啊，那个罗斯福路。对，就是总统的名字啊。那你又继续说下去，还有很多，就是这有些是这跟这个两蒋时代的啊，对，然后后来还有民主时代的不同的时代不同名字。好了，我们今天的时间已经过了差不多，但是呢还是有一个有些东西一定要说的。第一就是我们的书啊、大家喜欢的话可以在我们网页上买。有一个本着我们叫美女啊，你继续讲，是不是你继续讲。啊 okay。美女你赶快开麦，现场的朋友就还是那句话，就有啤酒你可以买啤酒啊、但是我们还是有现场观不还有网上观众好吗，等听埋呢个啦，美女听埋呢个啦，听埋呢个。Hello， 你哋好啊。你好啊，咦你可以大声啲。Hello， 系啊。吓？你可以大声。系细声啊。系啊。哦，好啊，冇啊。我喺美国噶咯，咁就你哋头先话讲高雄咧，咪话有低。不好意思啊，有啲细声，所以咧而家咧将调校一校先。系。嗱 ，Hello， 听唔听到 ？Hello， 比较细声啲，我大声咗而家系。喂，听唔听到？得唔得？都系。听到都系细声，不过尽量啦，尽量啦，紧要啦，你讲啦。好啊。冇啊，基本上咧，想话咧，你哋头先话美国咩高雄嗰度咩一心咩十全嘅，其实美国系有啲咁嘅嘢噶，有 A 字二式街嘅。啊，美国都有呢啲街系咪？系啊，都有呢啲 A 字二式街咯。咁喺新加坡都兴噶，系啊，佢啲街道名咧会第一个字母系 A， 第二个字母系 B， 跟住第二条街嘅第一个字母系 B 咁样样。系啊，咁啊，譬如有啲街直情系J 就系Judah 咁样，V 就咁，系啲咁嘅街咯。然之后咧，我系想讲咧。其实呢我们美国已经根本上是没有疫情，除了有几大地方是依然有人戴口罩的，就是 Chinatown。不过美国都基本上不用戴口罩了。 对， 对啊，就是如果你去Chinatown 的话， 你发现就是另外一个城市，你们好像平行时空一样咯，是全部的人戴口罩的，但你出了 Chinatown 就是没有人戴口罩的。对对对， 在国外可能就已经 有点像平行时空的感觉。对，不如你讲一下可能你都来过台北，或者你根本是在台北生活过啦，咁其实你最喜欢台北啲乜嘢呢？你听到㗎？听到你最喜欢台北啲乜嘢？台北啊，我当然食嘢啦。食嘢。食嘢，同埋食嘢，同埋食嘢。食啲乜嘢最喺边度食？其实你去啲夜市，其实我觉得你台就算台北都好，台中都好，台南都好咧，啲嘢食我觉得去啲夜市咧，我觉得都唔系差太远咯。而家我夜市系啊，但而家夜市咧，其实连台湾人自己都知道有啲夜市已经冇咁好行咯。就台湾、台湾朋友，好像你们也觉得有些夜市已经不太行了，是吧？好像是整顿过了已经。对啊，就是去哪边去街边也是差不多啊。差不多。对啊，差不多，就是吃的东西好像是差不多，味道也没有什么特别，但是还是好好吃啊。还是好好吃啊，哇。对啊。咁不如美国边条街最值得推荐啊？不如你帮我哋嚟个推介啦，我哋。你问我啊？闹人嗰啲咪扑街咯。哪条啊？真系扑街，有条扑街条 C L K， 唔好意思啊，你系咩街嘅？系啊，真系有条街咧，佢个名咧就叫 P O L K， Polk Street， 系啊。不过我呢边呢个咧系闹人嘅，不过如果你讲系街道咧，就叫有条花街。有条花街咧就超斜嘅，咁斜到咧佢就。为了一些人防止碌落山，因为其实三藩市其实很多街，你讲三藩市花街是系啊，咁佢就系之字形咁样落噶嘛，系啊，好出名噶。我哋系即系如果大家系想有机会去三藩市旅行嘅话咧，系呢个系景点嚟嘅，系啊，呢个景点嚟噶。不过就其实你问我哋，美女，
好，谢谢，拜拜，拜拜。我哋仲听唔听啊？因为我哋今日嘅音量有啲，但系又有个人都仲有位啊。我哋唯有用个蠢啲嘅方法，我哋听埋呢一个啦。听埋呢位啦，叫咩？李雅文 ，Hello，Hello， Hello, 阿文 ，Hello。佢阿捞紧啊，佢未得啊，佢系啊。嗱，我哋试下啦，睇下究竟你出唔出现到。阿文，你好似 loading 喎。阿文都系 load， 似乎 load 唔到啦。嗱，我再俾多一次机会你。如果冇嘅话咧，我哋唯有下次请早啦。系啦，仲系 loading 紧，咁唔好意思。好啦，我哋下次请早啦，多谢你啊。好。今天大概就是这样了，非常谢谢大家来到现场，还有我们线上的朋友，我哋就希望都可以，等今集你透过呢三本书，应该也可以了解，就是台北一些过去，曾经有的历史，还有跟你成长的这个关联到底是怎么连接在一起。咁啊，如果咧网上嘅朋友都有兴趣想订呢三本书嘅话咧，咁啊，我哋头先有一个连结啦，有嗰个表格咧。就可以俾你喺網上面就訂購噶啦，咁啊同埋我哋嘅優惠係咩話？再講多次，係我哋係會夾一張書籤喺每一本即係書入邊，我哋推介嗰一本，咁就有少少嘅一啲想法啦，或者係即係特別推介就喺某一頁入邊就係你。经我哋呢一个金专场买先会知道嘅，我哋会有签名嘅，系啊，嘉明老师系咪会有签名？系会有签名嘅，好，冇错，系啦，咁啊，多谢晒大家，咁我哋咧就再下一集咧再同大家见面啦，多谢晒，多谢晒，拜拜，拜拜，拜拜。